上的主题，我们是把它叫做城市的反省，那其实也是我们这次展览中间的一个希望提出来的，就是能够开始反省现代亚东亚的现代城市到底处在什么状态，我们有什么地方是可以做在自己在定义的。那这是当然从这台上的几位都是这次的参展人，他们也从他们的作品里头提出了对我们提醒如何做反省的事情啊。那我想我们会请四组就是轮流发言，但原则上因为我们的时间的关系，所以可能希望尽量控制在十分钟左右，后面有些时间可以做一些讨论。那看假如那我们就从那个 Nick 跟 Dominic 开始嘛。好，从北韩的，我们因为刚刚谭森老师也提到北韩的作品，我们就从北韩这件作品开始讨论起。Hello, right, all right, OK, 十分钟是吗 ？All right. 我一般习惯站起来 ，OK， 可以吧？可以 ，OK， 我说中文，他说英文 ，OK， 这样就更好玩 ，OK， 今天我们讨论我们这个展览叫《The Beautiful Future》，我和作伴，然后 Nick 做了八幅画，是在北朝鲜 ，North Korea， 做的这些画，所以我怎么弄那个？下一个 ，OK， 我先把我这个个人的背景说很短的一个，我是一个设计师，我有一个品牌在北京叫创客贴吧，我们是做设计衣服等等，然后我给你看几幅画，第一个，这是我们做一些设计，我们会把一些东方和西方的东西合起来，这是东方的孙悟空，印第安的美国，过去现代等等，这是我做的一些设计，下一个。下一个也是我把一些北京的一些符号，中国的一些英雄改成一些，这是彩色玻璃 stained glass windows。OK， 下一个这是毛主席的一个 stained glass window， 也是我做的在北京。下一个这是我做的一些 stained glass window， 这是邓小平。下一个也是我一些作品，这就是我设计的一些背景。下一个，这是纹身和红丝杨子俊，其实做一个翻译很难，是吧？红丝杨子俊怎么翻译成英文 ？Revolutionary Ballet， OK， OK， 然后是 Nick 的背景。Thanks, John. I'll just say, 对不起，我的中文不特别流利，所以说英文。Courier Tours, I've been for 21 years. Dominic, both he and I came to China in 93. He remained in China, and I found. They can't hear you. Oh, sorry. He found North Korea.And I got stuck in. I got North Korea, a country that we know has a policy of isolation, and we also isolate it. Very anti-American. This was a parade the other day, an anti-U.S. parade. And a country really just sort of bereft of anything else from the outside world. Typical street scenes of art scenes. And one of the things that when I got there, I'm a landscape architect by training.Found the country so fascinating that we started doing tourism so I could get in and out of the country. So we started doing tourism, and through that I as a landscape architect could start understanding more about the place. We then started doing engagement projects, bringing people in, started making films. This is the film that's actually on show at the moment. So for people like outside the country to actually understand what was going on inside North Korea,We also decided to make a romantic comedy film for North Koreans so they could start to sort of have the first film of entertainment ever. This is Comrade Kim Goes Flying, their first ever entertainment film that isn't about the leaders. And on their art scene, I've also been involved in projects, big mosaic works. This is for Asia Pacific Triennial in Brisbane in Australia. Working with artists and actually getting to the individual.And that's my side. So we both started in 93, and we both sort of come from very different directions, but our home has been Beijing. Okay, so 我和 Nick 都是在北京待了二十年，然后两个都是反正有一些艺术的背景。我个人喜欢收藏，所以我收藏很多东西，我大概有300个闹钟等等等等，很多东西反正我老婆觉得我有病，因为我那么喜欢收藏这些老东西。Anyway, 这就是代表我眼里的一些北京的。一些东西，下一个 ，next one， 那个。
OK， 这是一些楼房，是我个人去拍，也是在北京。反正我比较喜欢这些过去的、比较社会主义的这些这种楼，比较那种俄罗斯的那种建筑。这是我从小，反正我19岁到了北京，一直就喜欢，然后自己去记录，然后通过这些照片。 所以我和Nick看到很多的变化，因为在中国待了20年，你肯定知道变化相当大。 OK， 所以我反正这是我们俩比较喜欢的一些北京的一些图，是我自己拍的。So anyway， 我现在也是要想聊一些，反正也是习近平老说的一个比较流行的一句话，就是中国梦，大家都知道中国梦是吧？知道吧 ？OK， 中国梦其实我们都不知道应该是什么，比较不清楚、比较宽泛的一个句话。但是我认为中国梦就是这个 ，you know， a gold。 Fucking car, right? right? This is Jungle Mang or a Ferrari. You know, this is the Jungle Mang. Anyway, Nick, you can talk a little bit. This is modern propaganda or the way they sell China now. Is you can see this is an advert for real estate. You've got the CCTV tower. You've got this beautiful green park in front of it. But it's not real, you know? This is bullshit, right? It's the way that they're selling it to us these days. 狗屁啊，说实话 ，OK， 但是好多这种宣传话在北京就是这样现在，但是这个是真正的 CCTV tower， 这个这一天天气比较好，但是过一天我又拍了一个照片，从同一个地方，下一个 ，That's the same place，OK，So this is the real Beijing，OK，、okay? 这是真正的北京是这样的，就这个雾霾。So anyway， me and Nick， 我们就是想做一个 beautiful future， you know。 所以我们有这个机会可以跟这些北朝鲜的艺术家合作，而且北朝鲜有一点像北京的60年代的时候，而且这些北朝鲜的艺术家就是画这种宣传海报，这种比较革命的宣传，特别的单纯，因为他们也不知道这个北京是什么样子的，但是他们都会画这种比较60年代的这种风格，这种宣传海报。So 你可以看这句话，就是 We want to create our own beautiful future by playful weaving in iconic elements with our own experiences to portray a place lost in time, imagine a future where all is bright and beautiful, rituals of life today's Chinese set on a stage of socialism of an age lost. So 一个过去的北京，但是加进去一些现代。 This is sort of North Korea. It sells itself as basically paradise. It's called itself the people's paradise. This is how it sells itself. This is, of course, in propaganda. We decided that that is the purest people to work with, and we had access to them. These are artists who really have no exposure whatsoever to really the outside world. And China, of course, the growth in China from 93 to the current time is enormous. In North Korea, if you still had the same map, you would still be actually walking the same streets. There's very, very little difference, very little change. And so with these artists, we went to one of the studios. This is an example of the studios that we worked at. This is Manstay Art Studio, pictures of the two leaders as you enter. This is a studio that has 4,000 workers, of which just about between 700 and 900 are actual artists. They work in studio form. There's nothing sort of hidden or what have you about it. When you get access to them, it's like a college gate system. They learn academic style art, and they just basically are extremely adept at painting. This is one of the artists we work with, and we ended up sort of getting these pieces and having our own version. This is the Chinese version. This is the version that is sold to us by the Chinese planners, by the construction workers there in China. But in fact, what we came up with was, of course, our own version. Okay, so this is a painting we have made in North Korea. You can see many of these elements of revolution. 因为反正我们是给那个艺术家在北朝鲜提供一些图片，就像中央电视台，然后一些简单的一些 sketch， 就是画，然后让他们自己来加进去他们自己的创意或者他们自己的元素。所以我们做成的什么是就是一些现代楼，然后一些过去的，所以就是特别像现代的北京，但是周围的东西是特别过去，特别60年代。这个是我给他们提供一个话题， 就是 karaoke 或者一个 style， 这个是北京的未来 future Beijing， 然后这个是 disco， 也是他们画的，这个是水立方，就是北京的那个奥运会的那个水立方，然后
再回去 ，sorry， 这个我们西方在哪是他其实水立方你不能随便在下边玩，在北京你坐一分钟警察就过来把你轰走了，知道吗？但是过去的北京你可以在这种地方混，知道吗？但是现在你没法混啊。下一个这是鸟巢，然后好多人都在动，好多人都在进去，这是他们的一个创意。下一个 ，next one， 这是办公室，也是他们来画的，然后经常有一大堆人都是在进去，然后外边都是在人在种地。OK， so China Dream， 其实那个有意思，这个 project very interesting， 在哪就是 reaction。因为这些画是我们做了一个展览在北京，然后有一个记者报道完了，他有人放在中国的微博，就是 Chinese Twitter， 然后我们在中国是有三天在微博是被转发的最多。 It was the most talked about news and current affairs event on Chinese media for 3 days. We had over 60 million views. We had 400,000 comments in 2 days.And it became an extremely political issue in China. People were talking about the past. People were talking about the present. People were talking about values. Of course, we didn't expect this. It was a very unexpected thing. In fact, the two of us have gone on a holiday to Uzbekistan. And we were offline. And we came back to this media storm in China. And we didn't really expect it. So it was a very interesting reaction. And what happened, which was very funny at the end,was 我从乌兹别克斯坦回来，我和 Lake 去旅游，完了那个回来有一个记者采访我，是一个比较那种比较勇敢的一个报纸在北京，因为是特别政治性这个话题，他采访我，他说你觉得你这些话你做过什么呢？我说我真不知道，我觉得大家都可以自己去想这个问题。他说你是不是觉得这是中国梦？这些话 ，You can get the next one。是不是你觉得你做上中国梦？我说有可能。他说我可以写吗？因为好多记者在中国会问你这个问题，因为比较敏感。我可以写吗？我说哥们儿，你可以写，但是我认为你不敢写。而且最后他真的没敢写，他没写。So you know it's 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一个过程 ，you know 就是反正我们两个人。做了这么一个创意，真的没想到会受到那么多媒体报道，等等，在中国而且那么多讨论。这是最后那句话，也是那幅画，也是中央电视台周围是一些种地的。然后我不知道这个男的在下边和这个女的是干嘛的。这不是我的创意啊。Anyway, that is our talk finished. So thank you very much.Thank you very much for Nick and Dominic. 我们再继续下一个。那下一个我们是不是可以邀请日本东北工业大学的辅导庄子教授？他就辅导，我们知道辅导事件的那个事实上在台湾造成很大的震撼，因为跟我们的距离，跟我们的直接几乎有一种好像我们都感觉到这个灾难也在我们身上的感觉。那请那个。请那个辅导教授跟我们分享一下。こんにちは、ご紹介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日本の仙台東北工業大学から来ました福谷と言います。私たちは学習外で311と復興という展示を行っています。私たちは3年前に日本で大きな地震があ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も、そこで大きな被害を受けた仙台という町から来ました。ご紹介の時にはたまに福島という言葉が入るんですけれども、福島より少し北側になります。で、仙台は藤森先生も学生時代を過ごされた東北で一番大きな町です。で、今日は私とあともう一人石井先生という方が来ています。で、今回私たちは3年前から始まりましたこの震災の後の建築と大学をめぐる状況の劇的な変化についてお伝えしたいと思って台湾に来ました。震災からの復興に向けて我々だけではなくてたくさんの大学が努力しています。昨日会った方もオーストラリアから大学が支援しているというふうにおっしゃっていました。
今回震災後にたくさんの変化が起きたので、一言で何が今起きているのかというのを伝えるのは非常に難しいです。で今回機会をいただいたので、今回台湾、震災直後からたくさんの支援をしてくださって、それからまた同じく地震や台風や自然災害にたびたび見舞われる台湾の方に少しでもたくさん理解していただきたいと思って、それで小さな家にたくさん展示をしてしまいました。ちょっとぎゅうぎゅう詰めなんですけれども、ぜひゆっくり時間を取ってみてください。で展示は3つのパートから構成されています。スライドでこう右側のところ、まず1番目は大学全体での研究や調査の活動、それが右側にこう3年間のタイムラインとして示してあります。2番目にこう研究室というのが大学を超えて連携するアーキエイド、東日本大震災における建築家による復興支援活動という長いグループの名前、それから仙台平野ボードという震災の復興計画を支援するグループの計画です。それは左の壁 の, 木のボックスの中に展示がしてあります。でその中に本なんかもありますので、ぜひご覧になってください。3番目、中央にありますのが学生が行っている活動です。記憶のナッジ模型復元プロジェクトといいまして、白いパネルと模型のセットになっています。この白い模型、フロントの模型と手前の模型は実は同じ模型です。貼ってある方が前の模型で、展示してある方がその後です。この模型の町は岩手県の太郎町というところです。港を中心に広がっている三陸地方の典型的な港の町です。でこちらは昔からたびたび大津波に襲われているので、ここの見えます、 X 型にこう堤防がなっているんですけれども、それがすごく特徴です。しかし3年前の津波では、その2つの堤防を乗り越えて津波は襲い、そして町のすべてのものを洗い流してしまいました。本当に津波は恐ろしいので、どこに何があったのか、根こそぎ町がなくなってしまいました。ふるさとが見えなくなってしまったことについて、人々は大変ショックを受けています。また、防潮堤が町を守るはずだったのに、それでも町を守りきれなかった。ただ、あったから少し遅くなったんじゃないかという意見もあって、いろいろ様々です。今、日本の国はその反省として、津波から町を守るためにこうブロックするだけではなくて、同時にこう逃げることも同時に重要だというソフト面を含めた町づくりについて日本は計画しています。津波で被災した町は太郎町だけではありません。今回津波で被災した地域は大変広くて535キロ平方メートルあります。また22万棟の家が流されました。でアーキエイドのメンバーである神戸大学の月橋先生が、震災直後に津波で亡くなった町をこう模型で復元していこうというプロジェクトを作りました。で500分の1でスケールで復元して、やっと家の形がこれぐらいで見えます。でそうすると、今回すべての亡くなった町をこの模型のスケールで作成すると、これがだいたい今展示してあるのが6ピクセルと呼んで6つの1メーターかける1メーターの模型なんですけれども、これが500個必要だというふうに彼は言っています。で私たちはそれを順番に作っているので、今回こう展示してあるのはその上の小さい模型ですけれども、これを含めて現在20個程度の模型が作成されています。でこれはウェブサイトで、そうですね、ロストホームズというウェブサイトがありますので、ぜひご覧になってください。私たち の,、ま、大学からは学生が自主的に参加をいたしました。実はこの真ん中にある模型というのは私たちが作った模型ではありません。京都の立命館大学と京都の立命館大学と神戸大学が作った模型です。それを借りてきました。なぜかというと、その下にありますように私たちの大学が作った模型はもっと大きいんですね。でそれで展示室の中にはとても入りきらないので、今回は小さい方の模型をお借りしました。この活動は大学が連携して行っております。
では、なぜ模型で街を復元するのか説明します。模型は学生と住民のコラボレーションによって作られています。まず、学生が津波で流された地域を調査して、こうホワイトモデルを作っていきます。こう一つ一つ家の形を確かめながら作っていきます。このようにこう分類して何階建ての家が何軒あったというのを地図から読み取ります。そしてこれをこう丁寧に組み立てていくことでできます。このようにできた瞬間には非常に真っ白で美しい、こうまるで幻みたいな、そして現代建築の模型のような美しさがあると思います。私は昔サナ瀬島&西田アソシエイツで働いていたんですけれども、そちらで作っているこう非常にこう抽象的な模型にも似ていると思います。その次にそれをできてから地域の方に持っていきます。でそうやってみんなで囲んで思い出を語っているうちに、どこに自分の家があったのか、近所にはどういったお店があったのか、そういったことを話しているうちに思い出して、真ん中におばあちゃんがいますけれども、おばあちゃんのようにこう自分で塗る人もいれば、学生に指をさして塗ってもらう人もいます。こうやってだんだん街が色づいていきます。それから後でもうちょっと話しますけれども、記憶の旗というのがありまして、ホアンさんが解説をしてくれましたけれども、自分の思い出したことをそこにこう思い出を書き込んでいきます。こうやってみんなで囲んで模型を、ね、塗っているうちに、どんどんさっきの真っ白だった模型が色づいていきます。街は記憶でできているというふうに月橋修先生は言っています。今街の姿というのは、さっきお見せした映像のように全く見えなくなってしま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も、逆にその中で心の中にある街のことを白い模型の前で語ることで、ようやっと昔の街の姿というのが見えてくるのかもしれません。私たちはその一つ一つの言葉をとても全部は言えないんですけれども、パネルの中にこうこっそり書き込んであります。正面の白いパネルの中です。ぜひその思い出を探してみてください。こうやって見てみますと、このプロジェクターはすごく綺麗なのであれなんですけれども、実際に見ると模型はとても、ある意味汚い、素人臭い、自分たちでもいつでも作れそうなものに見えると思います。ただし逆にそうやって住民の人が直接模型に手を加えていくプロセスというのが、白く抽象的な街をこう蘇らせるプロセスでもあります。だから私たちはこう新しいその震災の後のこう美の感覚というのは、逆にこういった真っ白い模型、これは一見きれい、もちろんきれいなんですけれども、こういったものではなくて少し汚くても自分たちの記憶の中から紡ぎ出されるような新しいこう道を指し示していくようなものになっていればなと思います。以上です。ご清聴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谢谢教授跟我们分享。那其实内容更多，各位有机会可以到楼上慢慢看。那这个创伤后的这个如何用记忆来修复自己的那个创伤，是很深的课题哈。那是很有启发性的一件事。那接下去我们在接下去就请欧宁。那欧宁是他本来是住北京，可是后来就搬到安徽的山脚下，那个黄山山脚下的B 三，然后再进行他的一个 B 三村的计划。那这个他的计划里头提到的，在现代性的过程中，农村到底在未来应该扮演什么样的角色？这样的思考，我们请他跟我们分享一下。谢谢。就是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为什么选择到农村去工作和生活。那其实今天我们这个题目叫城市的反省，从农村社会到现代城市。我们拿底特律来作为现代城市的例子，来讲，它因为它刚刚宣布破产。其实底特律它曾经是福特生产方式的一个，就是发明这个福特生产线的这个城市，就所以说它是代表了现代城市的一个先进的，曾经是代表了这个先进的生产方式的这样一个城市。现代城市它就是
他的一个想法，就是因为我在这里我不想用西方城市和东亚城市这种概念，这是一个二分法，因为现在很多东亚城市也受到美国城市的影响。现代城市实际上它就是要把所有的资本资源集中起来，把工作把人口集中起来，然后从事生产，而再通过这种便利的物流来参与全球化，这个是所谓现代城市的这种思路啊。然后但是这个有很大的问题，你比如说底特律，它本来它是一个汽车城，可是那个因为那个随着美国工人他那种那个权力意识，那个工会的那个势力越来越大，然后在又面临这个日本的汽车产业开起来之后，日本的汽车又便宜又好用，然后那个日本的工人工资还比较便宜，所以他很快他就是竞争不过这个日本的这个汽车产业，所以他这个底特律这个城市那个汽车工业不断的，最早是从市中心一直在向外移，这样它的市中心就开始空心化，然后呢，在因为90年代之后全球化，其实这个整个物流基地啊、生产基地都向亚洲这边转移，所以就导致很多早期这种所谓现代性城市开始收缩，啊，底特律它宣布破产，就是它可以说是所谓现代城市失败的一个很好的一个例子。拥抱全球化有很大的问题，比如说我们现在在北京生活着，然后你那个中国有很多那个金属啊，有色金属，很多东西，还有能源，中国的能源越来越不够用，所以为什么要抓住新疆不放？因为新疆地下有很多能源，将来它可能要从西伯利亚那边去发展中国的这个能源的这个所以参与全球化意味着是你要通过国际贸易来获得你这个国家所需要的粮食和能源。假如有一天这条所谓全球化的这个路线被切断了，那你这个国家肯定就是会死定了。所以全球化的危机就是在这里。而作为全球化的这个所谓现代性的这个空间代表城市它也有这样的危机存在。然后我们再对比一下，我们看一下我们乡土，中国的乡土社会，它跟城市是完全不一样的。首先中国的乡土社会，它是因为我们中国是在发展这种小农，就是意味着在那个有限的耕地里边要提高它的单位面积的产量，而且为什么中国农民那么善待土地，就是因为他们觉得土地太重要了，所以不断的要去保持它的肥力，要让它就是高产，而且要集中劳动力来高密度的耕作，甚至交叉耕作，这样的生产方式就决定我们中国的乡土社会需要聚族而居，因为聚族而居呢可以把就整个家庭的劳动力都聚集在一起，同时我们中国的乡土社会它可以自产粮食，然后呢它还有当它有丰收的时候它会有溢仓，这个溢仓就是说把农业剩余提出来然后放在一个公共的这个，主要是用来比如说救济一些孤寡老人，一些孤儿什么的，办义学，也就是说这个乡土社会它有一个自足的一个福利系统和生产系统，而且它有天然具有一种规避这种外部危机的一个功能。你比如说在 SARS 流行的时候，其实在河北农村随便一个农村，它因为它自己有粮食生产，它只要把村口一路一封，那个这个外面的这个带病的人他就不可能会进到这个农村里边，所以它这个中国的乡土社会它天然具有一种规避外部危机的这样一个机制还有就是再有就是它这个整个社会的组织啊，是在中国它是靠儒家的价值来维持的，所以它这个聚族而居也意味着它要根据血缘关系来重新这个来组织中国这个乡土社会，因为有这样一个血缘作为基础，它那个整个乡土社会会非常稳固。但是为什么后来中国农村变得很脆弱呢？因为是从1950年代到70年代，人民公社把这个中国农村社会的这个刚才讲到的这种以血缘为基础的这种社会组织完全摧毁了，
中国农村没有这个基础了，没有这个儒家的这个基础了，没有乡绅了，也没有这个稳固的这种宗族社会的这种那个社会组织了，所以它就变得很脆弱。所以今天我们来想，当我们看到很多美国的城市底特律失败，而北京、上海今天都面临很大的问题，就像刚才他们说的那个雾霾很严重，工作机会全部集中在城市，所有的人口都涌到城市里边去，这样就导致在城市里边你要争夺生存空间，你要争夺工作机会，你要忍受雾霾，忍受污染，就很多很多的问题。所以呢，我们在这样的思考之下呢，我们觉得是否我们应该是不是重新来想一下我们过去的中国的乡土社会，它的一些值得我们重新思考的地方。还有就是目前中国的社会非常危险，因为城乡之间的矛盾很严重。中国的农民不管是在工业化时代还是在那个城市化时代，他都是不断的给这个国家奉献粮食、奉献土地、奉献劳动力，但是他一直分享不到这个国家进步的好处。所以这个农民的阶层，他的权利意识也在抬头，所以这个他们会知道自己的权利就是被忽视而且被剥夺。所以现在中国的社会矛盾很严重，那主要的矛盾还是由这种城乡二元的这种社会结构决定的。如果我们还是一如既往的去发展城市化，而忽略农业、忽略农村，继续剥夺农民，那这个中国会到一个很危险的一个边缘。所以呢，我们到农村去工作的一个出发点，就是说我们希望动员知识分子还有城市里边的年轻人返乡，然后通过这样来平衡中国城乡的人口分布，还有就是通过发展农村经济来创造更多的机会，把那个城市里边过度集中的这种工作机会分散一些到农村去，通过这样来那个摆平城乡之间的那个矛盾和问题，说不定这是另外一种就是寻找现代性的道路。其实大家不要以为只有城市里面才有现代性，农村里面的现代性更加值得我们讨论。谢谢。欧宁的 B 三计划其实是一个很完整的计划，而且其实是有非常激进的一个思考性，所以其实各位只要有机会可以到楼上去他的那个展览馆再更仔细的看一下哈。那我们今天最后一位那个发言是在台湾的在地建筑师，在台湾生根的邱文杰，那他可能会以他在台湾的一些作品来跟我们分享他的一些观点。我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比较简单的，就单一个案来谈这件事情，就是我在台湾这职业快20年的一些应该怎么说呢，比较像是一个奋斗的过程。那其实一直就是跟这个题目还蛮接近的，一直在所谓现代性跟地域性之间摇摆，所以我其实一直把这一次的题目我自己把它称之为是一个摇摆的现代性。那我今天要讲的就是一个我今年初农历年初在云林有一个农业博览会做的一个展馆啊，它叫做时尚生展台，一个设计概念的一个缘起跟执行的过程。我想用这个简单的个案大概就可以比较了解在一个急速现代化都市的一个几十年来都这样子的一个日子里哦，其实总是对那些比较非正式性的，然后临时性的，甚至于有一点违章的哦，这样的童年的回忆啊，就好像我们小时候在眷村打弹子的那一些 scale， 那些小房子的尺度跟那些脏乱，其实好像也忽然间变作一张黑白照片般的令人回味啊。所以这种现代性其实好像也可以一直存在于今天，而不一定是一直跟外国想要去分庭抗礼的那样的一种心态。所以
所以有一种返璞归真吧，想要从自己的土地里面去找到一些养分，那企图做出一些比较属于本土的现代性的东西。 OK， 怎么去那这个生产台，其实我就直接进入到内容啊，就是我怎么所谓叫做平凡中生出大惊奇。OK， 大家这一张可以看到，其实我是以台湾最典型的农村地景啊，也就是 greenhouse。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坐高铁，其实从中南部一大堆非常多也非常轻盈的这些白色的棚架，里面因应不同的气候跟这个时段，春夏秋冬会栽培不一样的植物哦。那这样的一个农业地景，其实我一直认为它是一个有可能去挑战建筑现代性的一个机会哦。所以一直想说，这么轻盈、这么简单的一个构造模式，为什么不能是一个比较更坚固的、更持久的？更有尊严的，而不是好像台风来了就好像快要被吹垮，然后就准备要自己要拆掉。它有没有可能变作是一种永久性的一个姿态，然后把农民的一种生活的一种象征吧，把它拉高到一个高度来看。所以这种对温室的这些基本的概念呢，也就是基本的棚架，这个就是我们平常看到寻常可见的这些半桌的这些路边的棚架的单位，我把它当作我设计的基因吧，然后就开始依照我们题目的需求呢，把它叠到一个必须要的面积，然后我认为它高度上来讲不够高，所以我把它叠到两层楼。那在构筑上它当然是不成立的所以我必须用一些建筑师的精神呢，去开始把它变得更合理化。然后在这个合理化的过程中，我就觉得很有趣，就是其实没有真的所谓的什么是合理化，很多时候是非理性的。所以其实非理性有的时候是可以凝驾到理性上面去，变作是一个构造物。也就是这一章就是其实我们在西方的可能有一个水晶宫吧，可是在台湾我们也不要妄自菲薄我们有一个这么可爱的寻常的半桌的地方，它可能是跟邻里单位都很紧密结合在一起，这到现在都还发生其实都在街头巷尾婚丧喜庆。那这样的 space， 这样的温度，难道就一定不能跟这一些西方的这些明星吗？这一些比较宏伟的建筑吗？来分庭抗礼这就是我想表达的一些精神然后把这个半桌的这样的 image经由一种视觉的连续跟互动，希望变作一种创作的一个非理性的逻辑，然后也呼应地方文化。因为那个县长是女孩子，所以我就用这苦海女神龙象征她很厉害，在云林县呢，这个做了很多还不错的事情提升这个农业，所以这个苦海女神楼也变作我一个，它的建法也变作是我一个描述的一种设计方法。那这一张就可以看到其实是一个很基本单位的手无主导有一点泥人化了，就那个最单元的棚架呢，它是可以其实很非理性的拼凑在一起，那可以变作一个新的一个农民的殿堂这样的一个概念。那它的拼贴的过程呢，可以看到这一些行架呢，它可以不同的姿态，就是开始有一种不同的形态。那最后呢，再用结构技师的专业呢，跟我们做一种很理性的探讨。所以用这样子手无主导，把这些单位拼成一个序列性变化的一个结构组织呢，就达成了我们这样的一个空间的目的。那最后把它重叠起来把每一米就一个行架整个重叠起来，然后把外围的骨架都 trim 掉，都剪掉之后呢，就变作了这样的一个，我们把它称之为农民的殿堂，一个 palace， 一个可以让用最便宜、最寻常、最平凡的农村 greenhouse 的物件呢，
希望从建筑师的角度切入呢，也带给他们一种光荣。啊，这就是盖好之后的样貌，啊，这个现在都还在，啊，希望有机会大家可以去参观。这就是我可能回来之后比较，我觉得还蛮有趣的，是一个比较非理性的，要不然其实建筑师常常做的都很理性。那其实所以也不用说什么逻辑了，就是其实就是最后其实还蛮情绪性的，觉得这样子是最有趣的。最因为台湾你也知道，它其实不是那么的，它很现代，但是它有一种潜藏在基底的一种怎么说呢，一种非理性吧，或者一种混乱吧，都一种或者是一种随意吧。它其实有的时候还蛮野的，所以有一点想把这种精神把它表达出来。好，这个其实蛮轻的东西，我也没想到会变这么巨大。不过这确实是结构需要，每一米，因为它非常细，所以变作结构组织非常严密。这就是盖好的一个样貌，它对后面就对了一个生态的一个地景。啊，这是室内空间的样貌。OK， 诶，应该是最后一张吧。啊，待会儿我这边还有一张。对，这边稍微提一下，呼应这一次的策展啊，这一次展览的题目，在三楼的回廊，我是做了一个，其实还蛮简单的，我把时虚空间当作是一件事啊，就是这个展馆的这个回廊，我希望这个回廊它之所以有回廊，是因为它把中间那段墙切掉了，所以我好像把那一段墙切掉的墙，用布把它填回去。然后填回去之后呢，它就在室内室外穿梭，也就是在展示空间跟挑空空间呢游离穿梭，让虚空间跟实空间的界面整个都瓦解，所以可能会有一种潜意识，会有一种跟以前在这边看展览不太一样的感觉，就是墙壁不一定是展览物，那空间也不一定是只是虚空间，它可能是一个反客为主的关系。那用这样的方式来表达一种现代主义跟地域主义在今天这个未明的状态，好像又快明了，但是又未明，永远的一种很暧昧的这样的一种时代性的意义。那我用这个方式来破解阮老师所提的这个未明的云朵。好，谢谢大家。谢谢邱文杰。我个人觉得邱文杰在不理性的时候，似乎他的作品是最好的。不过你那个作品取苦海女神龙真是取得不错哎，这个我还蛮喜欢你那个名字哈。那我们事实上有些时间，我还是先把机会开放出来，现场朋友们有没有人要对台上的任何一位发言人有没有问题要提问的？来，请那边有没有？你的位置旁边应该有个麦克风，请取一下。请说你要问哪一位？那个，这样听到吗？这样有听到吗？那个，我想问那个邱文杰那个建筑师，就是说，你说你的作品想要，就是希望带给农民光荣，就是刚刚好像说到这一段，可是，就是你将这些台湾农民的元素，你将无限扩展之后，它其实已经超越了农民的脉络。就是那个东西，其实在我看，它跟农民一点关系也没有。然后，那个农民他可能也没有办法感受到说，哎，这是从我脉络里面长出来的东西。我想去问说，这样要如何带给农民光荣？因为其实在我看，它好像只是一种，元素的使用。好，谢谢。其实你这个问题，我也有问过我自己，就是这个，我是这样看的，就是说，应该有很多种方式。啊，其实最直接的方式是进去去劳动，就是跟农民在一起，然后慢慢的培养一种互动，然后生成啊，是一种比较社造的状态，去执行一种创作的一个过程。那我必须讲，我比较不是这样。那对我而言，但是我依然相信，其实我们从一种远距离的关心跟观察，依然可以表现我们对他的尊敬。这个是 standing point 上面不太一样的一个地方。那所以对我而言，创作依然是创作哦。那我选择用一种比较农业地景的元素，我相信农民是可以 identify 的，他看得出来的，
他不会都看不出来，任何人只要看到那个棚架会知道是跟他的比如说我们现场呢有一些农民，他就说哇，这都是我们平常的用的东西，那些东西其实当他被用一种不同 手段跟方法组合成一个不太一样的空间的时候，人类对空间的感受那个是一样的，他还是会 surprise， 他还是会兴奋。那我想我比较想表达的是那一块，而并不是所谓比较直接参与的那一块。我不知道这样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就比较是在对于在地材料跟在地工法的尊重这个事情上。我们台上只有欧宁是半农夫嘛，你不用发表这一点，我开玩笑。不，还没有，不知道还有没有别的问题要请问台上的朋友们？大家可以不用客气。我这边，你拿一下你的麦克风去。请说你要问哪一位？老师，其实我也不知道要问哪一位。就是我没有那个建筑的背景，但是就是我有住房子的经验。那我想知道，就是说，因为刚才那个欧宁老师有提到，就是说我们好像在反省，就是现代城市居住的经验之后，我们想要好像有点就是怀旧，我们想回到过去。可是我记得就是说在当时在工业革命的时候啊，其实大家是非常向往，因为我们认为那就是所谓的进步，所以我们就是经过了之后，我们就发现其实就是我们跟自然就是有一个严重的脱节。那之前就有一个物理学家，他就说其实大自然它跟我们人类，就是虽然我们人类是自然的一部分，可是其实自然它是过它自己的，它根本就不在乎人类。对，所以他最后的结论就是说，其实我们人类不，就是说自然它终究它会活下去，可是人类必须想的是怎么保护自己。对，所以我想知道一下，就是说，因为我必须要我的感觉就是说，我觉得建筑师这一个工作或设计师这个工作，它对我来讲，我觉得它是一个比较在上层的一个工作，所以我觉得像一个建筑师或者是一个设计师，当有一个师的时候，我觉得他跟一般底层的百姓，就是说，如果这个社会是一个三角，是一个金字塔的构造，我觉得他跟底层的这一些人，其实是不是会稍微有一点点隔阂？所以就是说，就是怎么样能够，就是像刚才那个 Sam Hassel 老师提到，就是说，我怎么样能够去引发从下而上的一个革命？对，那另外我也非常好奇，就欧宁老师刚才提到的，就是所谓农村的现代性。那对，因为真的我不知道，就是说我们当我们决定要再回到，就是重新再跟农村做一个连结的时候，那我们真的跟他连结了吗？还是有可能是变成是少数的人决定的连接方式，然后来决定了多数人就必须要这样子连接。就像 Steve Jobs 他决定了手机的形式之后，我们到现在都还没有去突破他所想出来的那一个形，大家只是在界面上就只是在做设计，并没有任何的创新。所以我想了解，就说台上各位老师们，就是说对于大多数人类要住的房子，大家有什么想法？谢谢。可能我想欧宁来回答这个问题好了。就是我也再加一点，就是说欧宁在我看起来你做的事情是非常具有挑战性，像一个革命，像是做一个革命了哈。你觉得这个你的革命会成功吗？刚才我讲了很多中国乡土社会的他那种我比较欣赏的那些特点，但这并不表示。这经常被人误解，这是一种保守主义，不是的。所谓农村的现代性，如果刚才那位提问，就是说，就讲建筑师的工作是否真的为农民带来什么？但是我们在这样想的时候，我们经常把农民想象成一帮需要救助的人，但我告诉你，农民怎么理解农村的现代性啊？所有的农民都希望农村赶快经济搞起来，就是所有的农民都把农村的现代性理解成为一个字，就叫 gentrification，
就是市生化，就是他恨不得你的投资多点来，然后更多的外面城市来的人住进来，然后带动当地的这个经济。他你们来了，他们搬出去，最后人口洗牌，这就是 gentrification。 农民都是这样想的。好了，如果我们是说迁就农民的想法就是很伟大吗？不是的，因为农民是一个很复杂的群体，他有很多毛病。那知识分子或者建筑师或者是艺术家，他也有很多毛病。这两个群体是平等的，各有毛病，各有优点。你去农村工作，你把农民想象成神一样，什么东西都要向他学习，这是很幼稚的。因为农民有时候狡猾到令你很无语啊。另外一种，你觉得你知识分子去农村啊，你很有优越感，你觉得他们是一帮有待救助的这些弱势的群体，然后实际上这样你的这种优越感也是很可笑的。因为农民会让你意识到你们是多么的无知，所以这时候就是要摆平这个大家的身份。其实我们都是一个各有毛病的人，不管是你知识分子和农民。所以农村的现代性是什么？农村的现代性不是要恢复我刚才讲的那个乡土社会的那种，比如说差序结构啊、宗族社会啊这些东西，有些东西要抛弃的。比如说那个朱熹他的理学，他在现在我定居的那个徽州农村扎根的很严重，就是很沉淀的很深。他是讲这个家族的这种等级，他这种观念会影响到徽派建筑的那个空间的布局。比如说在你进一座徽州的那个建筑，徽州民居的话，它有很多那个在那个卧室前面还有个小脚箱呢，有莲花门挡着。它这个设计就是让家里有客人来的时候，他的女眷可以回避，但是呢，那莲花门又可以让他窥视那个宾客是长什么样子的。这样一种空间特点，实际上就是受到那个理学的一些观念的影响。你觉得女宾应该回避那个客人，所以呢，在当代的条件下，中国现在这个妇女的这个平权意识已经很强了，这样的空间就没有什么意义了。所以你完全不用保留，就是很多时候我们这样在农村工作，很容易进入一种就是怀旧或者是说死硬派的那种历史保护主义里边，就是不管什么东西老的我都要保护下来，这样是不对的。因为农村还它需要发展空间，所以这个农村的发展空间跟历史保护之间的那个拿捏有度，就是我们怎么在今天找到农村的现代性的问题。它不是 gentrification， 也不是保留农村什么东西都保留下来，不是。它必须找到一条就是符合农村当代发展逻辑的一条路，这就是农村的现代性之路。你没有说革命会不会成功吗？我们在 B3 是没有时间表的，永远不知道哪天要干什么，也不知道那个成败如何界定成败，因为这是一个很漫长很复杂的过程。因为你说社会改变，这是一个好大的词哦，也很容易说出来，可是社会的一点点改变需要好多力量的很缓慢的很复杂的运算，需要好多不同的智慧，不同的只有知识分子是不够的，只有建筑师也是不够的，他需要好多好多力量的协同才可以有一点点一点点的变化。所以成功与否很难说。所以你的 B3 计划其实可能不应该说是革命，它应该比较像是一个信仰吧，哈。因为它没有时间表，而且呢目前就是说在这个时代从事乡村建设，跟民国时代晏阳初他们那一代人做乡村建设是历史条件完全不一样。至少在民国时代，那个时候的国民政府是支持各地的乡村建设的，像梁漱溟、晏阳初、陶行知，这些都是获得那个国民政府的支持的。还有那个时候的中国农村，它的社会结构、它传统的那种价值
还没有像今天崩解的这么严重，所以还是在一个有基础的基础上去做乡村建设。现在我们这个时代，首先我们在农村工作碰到一个政治瓶颈，因为这个制度就是它会给你很多的局限。第二个就是农村的这个传统，它经过这个文革和人民公社，它已经崩解的不成样子了，所以我们的难度比当初高多了。我们还有一点点时间，我想可能我个人问一个小小问题，问 Nick 跟 Dominic， 就是因为北朝鲜的情况是很特殊的，可能也是在整个东亚或亚洲是最不明确的。那两位对经常的对那边去，对那边了解，你们可不可以猜测十年后北朝鲜会变什么样子？With North Korea, it's the most isolated country in the world. It has a policy of self-isolation, and yet we impose isolationist views on it. Even now, China has pulled back, as you're aware, has even been part of sanctions. So North Korea develops at a very, very slow rate. Everything is government-owned. Everything is government-run. In answer to the lady's question, in some ways, you don't have a choice. You are given an apartment. There's been an increase in apartments. That's the only change in the last 20 years since I've been visiting. And perhaps in some ways, giving too much choice of people creates unhappiness. This is what we've noticed in Beijing. It's not necessarily a good thing, that could be argued. So North Korea, it stays a steady state. It's not going to be, it will not change until outside forces are involved in it. It's very unlikely from internal situation it will change. Nick, 就是你们啊，为什么带一个飞弹？那个是我因为当时我们做咱们这个exhibition 在北京，我觉得就是这个方就是那个武力那个 room 它就缺了一个东西，完了那个我就上网我查了一些中国那个政府的一些个人公司给他们提供一些propaganda 就是一些宣传的一些东西。后来我找了一个网站在关州，是一个公司是专门做这个深州星的那种模型，然后我就觉得特别牛逼，知道吗？然后那个我就问他，我说那个多少钱？因为他也可以对外，知道吗？他说，好像是4000块钱。我说如果我给你提供一些花，因为我收藏了很多花，是老北京就是中国农村的一些墙上的一些花，给他提供，我说你能花成这样？反正从想法到收到这个火箭就是10天。在中国其实做这种创意特别好，因为你可以做得很快，所以就是这个火箭从想法到我去了这个长途火车站收到这个火箭大概就是10天的时间，完了我就跟咱们花哥在一块儿，我觉得花和这个火箭在一块儿我觉得挺好看的。那我们最后谢谢台上的五位讲者。